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哦。快快乐乐蹦蹦跳跳做游戏，让我们一起开心的学习，开心的玩耍吧。拍一拍手，点一点头，我们一起开心的笑，带上你的小小梦想，我们一起快乐去旅行。巧虎来啦！本栏目由乐智小天地赞助播出。嘿嘿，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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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嘿，嗨，我是巧虎，你们还记得我吗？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哦，欢迎收看我们的节目《巧虎来了》，嘿嘿，还有我，我是陶乐比，淘淘淘的淘淘淘乐比。爱唱歌的陶乐比，嗨、哦、大家好，我就是智勇双全的向日葵哥哥、还有我，还有我会唱会跳的小蜜蜂姐姐、好啊，在这里让我们和巧虎一起在快乐中学习、在学习中自信，在自信中成长，欢迎大家收看巧虎来啦。轻轻捡起脏东西，绿色家园更美丽。鸵鸟为什么不会飞？江河水要变成自来水，需要经过很多的程序。巧虎新世界。一、二、三、四。嗨，巧虎，你在干什么呢？巧虎，我在数数呢。你看，我们已经翻开了一二三四四个游戏了。没错，小虎，今天又是星期天了，我们要再翻一个格子玩游戏。对，小虎，我们还有很多有趣的游戏，就在那些还没有被翻过的格子后面哦。我们来翻一个吧。挑这个吧。奇妙的蔬菜印画。蔬菜是我们身体成长的好帮手，你知道吗？蔬菜有一些不能吃的部分还可以做印画哟。蔬菜切开后有各种奇妙的形状，让我们来试试用蔬菜印画吧。今天需要用到的材料有青椒根、茄子根、青菜根、胡萝卜头、颜料、画笔、蜡笔。首先，我们请爸爸妈妈切开蔬菜，然后将喜欢的颜色涂在蔬菜的横切面上，接着轻轻地印在纸上。看，纸上出现了奇妙的图形。多用几种蔬菜根部来做探索和创作的印画吧。哇，看上去太好玩了！小朋友们，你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那么，就赶紧开始吧，开始制作奇妙的蔬菜印画吧。哦，开始吧。嘿嘿，咦，这位小朋友打算做什么呢？哇，诶，嘿嘿，哦，巧虎为你们加油哦。真漂亮，哇哦，小朋友们做的可真不错呀，嘿嘿，大家都完成了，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大家的印画是什么样子的吧。你看怎么样，画的好不好？小朋友们你们说好不好？真不错。来，我问问你，你告诉我这画的是什么？花园。哦，是花园。这个橘黄颜色的是什么花？菊花。哦，那它是用什么东西画的？是用哪一个？青椒。哦，青椒是这个对不对？哦，我看出来是这个啊、哦，好大一个。那这个是用是什么花？
桃花。哦，桃花是用哪个做的？青菜。哦，是这颗青菜做的。哦，对。那我们这边的小朋友也画得很棒啊。贺可涛，告诉姐姐，你这边画的这幅画叫什么名字啊？叫美美的花园。美美的花园，那跟姐姐讲一下，你这里面都有什么花？这个是什么花？玫瑰花。玫瑰花是用这个印的吗？是的。是的，那你觉得好玩吗？好玩。好玩，你真乖。好啦，巧虎，你看我们画的也很漂亮 太有趣了，小朋友们的想象力果然很丰富啊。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如果你也完成了你的蔬菜印画，一定要使用爸爸妈妈允许用的蔬菜的剩余部分哦，记住千万不能浪费哦。小朋友们，接下来呢就跟着我向日葵哥哥还有小蜜蜂姐姐还有我们的巧虎一起来跳快乐伙伴歌，好不好？跳舞，跟着我来拍拍手，开心的笑一笑，蹦蹦又跳一跳，我们一起来转转圈。蓝蓝的天空，金色的阳光，照耀着我们，好喜欢。天上的鸟儿和水中的鱼儿，都是我们的好伙伴。手拉着手，大家一起踢踢腿，团结友爱，见到了好朋友，我们一起打招呼。早晨的空气，花儿的香气，围绕着我们，好开心。小蜜蜂嗡嗡，小花猫喵喵，陪着我们做游戏。节奏，我们一起点点头，风儿吹吹你走，太阳公公你好，快乐的气氛乐融融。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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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聪明又健康我最棒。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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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是好朋友。巧虎侦探社，来了来了来了！喂，你好，这里是巧虎侦探社，你找哪位啊？请问巧虎在吗？我是陶乐比。巧虎在吗？我是陶乐比。真奇怪，我说了我是陶乐比了。啊，陶乐比？陶乐比是谁的电话？哦。他问我巧虎在吗？我告诉他我是陶乐比，可是他一直问我巧虎在吗？哦，那是我的电话。陶乐比，如果打电话的人问你谁在吗，那么这个电话就是找那个人的，你要尽快找到那个人，让他接电话，或者告诉对方你要找的人不在。哦，我懂了。好了，把电话给我吧。给你。喂，你好，我是巧虎。巧虎你好，我叫安慧杰，我有个问题，为什么鸵鸟不会飞？鸵鸟竟然不会飞呀、啊！它是鸟，竟然不会飞。虽然鸵鸟不会飞，但是它们的反应可灵敏啦。啊！可是它们有翅膀，竟然不会飞，这是为什么？鸵鸟为什么不会飞 ？A. 鸵鸟很懒惰。B. 鸵鸟的翅膀退化了。
哦，是鸟，可是不会飞。身为巧虎侦探社的探员，今天哥哥我带着这个问题来到了动物园，就为解开这个秘密。好了，接下来就跟着向日葵哥哥到里面去看看鸵鸟到底长什么样子吧。走喽。鸵鸟啦，哈哈！可是鸵鸟它为什么不会飞呢？我来看一下吧。哎，鸵鸟，你为什么不会飞啊？哎，为什么不会飞？因为鸵鸟的翅膀是退化的，它主要生活在非洲。哦哦，这么看您一定是饲养员了。啊，您刚才说它的翅膀退化了，所以不会飞了，是吗？对，因为鸵鸟主要生活在非洲。是现存体型最大的鸟了，因为它的生存环境经常会缺乏粮食，而飞行又非常消耗体力。为了节省体力，鸵鸟慢慢就变成擅长跑步、不擅长飞行的鸟类了。哦，那可是它不会飞，那它只能跑了喽。鸵鸟跑的速度非常快，最高时速可以达到65公里每小时呢。哇！也就是说和马路上的汽车差不多快，没想到鸵鸟真的是太厉害了。鸵鸟为什么不会飞？答案是鸵鸟的翅膀退化了。哦，原来鸵鸟是为了节省体力才变得不会飞的。嗯，在大自然生存还真不容易哦。嗯，是的，所以我们要一起保护大自然的生态环境哦。好的，巧虎。嗯，陶乐比一定努力。嗯，耶！和巧虎一起学形状。哇，好漂亮的小房子，到底有多少的形状呢？让我们一起来认一认吧。三角形是啊，屋顶和窗户。正方形是，房子、门还有烟囱。圆形是门把手，还有烟囱上的小圆圈。嗯，小朋友们真棒。巧虎百宝箱。嗯，巧虎和姐姐怎么还不来啊？我先休息会儿。向日葵哥哥，向日葵哥哥，向日葵哥哥，哥哥睡着了。嗯，哎呀，姐姐，你看这里怎么会变成这样啊？啊，怎么到处都是垃圾啊？嗯，我来问一下。嗯，向日葵哥哥，哥哥，向日葵哥哥，哥哥。啊，巧虎姐姐，你们来了。哥哥，地上怎么都是垃圾啊？这是我刚才吃东西的时候就把垃圾扔在地上了。哎呦，向日葵哥哥可不能随地乱扔垃圾的。好了，我们还是一起来看一下外面的小朋友是怎么做的吧。爸爸，垃圾要扔在垃圾箱里。超超真棒。
我们丢到那里去吧。我家宝贝真懂事，是爸爸不对。还都是绿色环保小卫士呢。是啊，我们的小朋友们可真棒。对，如果大家都随地乱扔的话，我们的家园就会遍布垃圾，蚊子苍蝇满天飞，而且还会发出阵阵难闻的气味，甚至啊还会危害人体的健康哦。我知道了，巧虎一定不会乱扔垃圾的。我还要告诉我的朋友，让他们也不要乱扔垃圾。巧虎真棒。那向日葵哥哥以后也不会乱扔垃圾的。之前的事情我错了，我会改正。向日葵哥哥及时改正真棒。那我们一起来打扫干净吧。好。轻轻捡起脏东西，绿色家园更美丽。动动小脚走一走，文明礼仪我最优。你记住了吗？还有，扔完垃圾之后一定也要记得洗手哦。让我们一起爱护环境吧。我长大了，节约用水。大家好，我叫陶小七，今年5岁，我家有3口人，爸爸妈妈和我。不过呀，还有一个我最好的朋友，就是巧虎。巧虎成了我们家的一员，他会天天陪着我，和我一起做游戏，有了问题还会帮我一起想办法呢。我真喜欢巧虎啊。小琪，你在干什么呀？巧虎，我在玩水呢。巧虎，你也一起玩吧。哎呀，小琪，水都流出来了。哎呀，别关呀，我还在玩呢。呵，水弄出来了，妈妈会弄干净的。可是这么多水都被浪费了。反正水很多，水龙头一打开就有。水真的很多吗？小琪，出来吃西瓜啦。哦，我来啦。你怎么能不关水龙头？现在浴室里到处都是水。有那么多的水，为什么要节约啊？你小琪啊，水现在是非常紧缺的资源之一。我们地球上呢有很多很多水，但是我们用的我们喝的水却很少。那什么水才能用又能喝呢？这样子，爸爸今天带你们去一个地方参观，好不好？那我们现在去准备准备吧。好，走。
地球表面有三分之二的面积被水覆盖，小朋友们是不是觉得有很多的水呢？但是其中的97%为海水和苦咸水，是不能用也不能喝的。爸爸手里这瓶水呢，就是不能喝的。你们仔细看。爸爸，我看到了，里面有泥巴，还有沙子，所以不能喝，也不能用。对。那我们平时用的自来水在哪里呢？江河水要变成自来水，需要经过很多的程序。其中十分之一的江河水甚至更少才会变成自来水。自来水烧开就可以喝了。现在知道了吧，自来水烧开以后就能喝了呢。哦，原来是这样啊。现在还有一种高科技的方法，就是可以把自来水直接转化成饮用水。这个过程也是相当的有趣，爸爸带你们一起去看一下吧。好啊好。小虎、小琪，你们好。阿姨好。阿姨好。那阿姨来教你们一些净化水的知识吧。好。看到你们身边的机器了吗？里面有很多很多的程序。自来水进入这个机器以后，经过净化，就变成干净的水了。这里面有很多的活性炭，可以把水里的杂质吸附掉。就好像吸尘器里的小嘴巴。能把杂质都牢牢地吸住，不让它们钻到水里面去。那样水就能喝了吗？对呀、啊，出来的水就可以放心地喝了。去试试吧。真好喝。水要变成能喝的，可真不容易呀、啊。是啊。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对水的要求是很高的，如果水不干净，我们会生病的。不要生病，生病了就会打针吃药，还不能和小朋友们一起玩呢。所以我们要节约用水。再也不能浪费水了。说得真棒，所以我们要珍惜每滴水。好高兴啊，又到了通信时间了。小虎为什么那么高兴呢？因为又可以看到小朋友们给我写的信了。是吗？那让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今天是哪一位幸运的小朋友呢。好。今天是上海浦东新区蓝村路的李青小朋友，在这里首先要恭喜你了，你将会获得巧虎送出的神秘礼物哦。我们来看一看巧虎他跟你说了什么呢。他说，巧虎，我最近有了一个困扰。什么困扰啊？我最近门牙掉了。巧虎，我的门牙会不会从此就没有了呢？不会的，只是换一个牙而已。门牙很快就会长出来的，但是一定要记得勤刷牙漱口哦，保持牙齿的健康。没错，如果你想给我们写信的话，可以寄到上海邮政31-171信箱，巧虎来啦，邮政编码200031。那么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我们下周再见，拜拜，拜拜。你和我，我和你在一起，寻寻觅觅在这童话世界里，奇妙的一切等待我们去开启。这里在哪里？在心里。蓝蓝的天，白白的云，多美丽！开心的一切，每天和我们一起，牵着手。有困难不低头，我们都是
学习，秀出最棒的你。